凤凰台风暴风圈预计明天清晨接触南高屏的陆地，傍晚到晚间可能从屏东登陆。屏东县稍早宣布明天停班停课，恒春沿海下午浪高已经超过4.5米，是吸引了不少的游客观浪。尽管今天只有间歇性雨势，但是恒春的居民也不敢大意，赶紧把车从易淹水地区挪出来。为了防止台风带来的土石流等灾情，县府也提前撤离满洲及雾台的山区民众。大浪不断涌向香蕉湾，甚至打上岸际。凤凰台风还没到，屏东恒春沿海的浪高下午已超过4.5米。没遇过台风的外国游客好奇地跑到贝壳沙滩观浪，有点怕，不敢太靠近海边了。游客在观景台跟大浪合照，还有人搬椅子来看浪。屏东11号并未停班停课，垦丁沿海各景点还是有游客走动。来到南湾，水上游具业者已做好防台准备。来到南湾岸际呢，现场的水上摩托车还有载运的机具呢，现在都已经用绑绳全部固定在一起，因为就怕呢这个台风加上晚上的大潮会让海水倒灌到这里。台风来袭导致水上活动全停摆，有娱乐船业者下午来到后壁湖渔港查看船只固定状况，也感叹今年台风多，让生意少了一半。客人都不能坐船啊。凤凰台风暴风圈预计12号清晨接触南高屏陆地，傍晚到晚间可能从屏东登陆。但尽管11号下午仅有间歇性雨势，镇上居民仍不敢大意。复兴路一处停车场因一旁工地施工导致排水不佳，遇到下雨或台风就淹水，民众赶紧来挪车。淹得很高，我们都把车子移出。横公路跟横溪路口的路标摇摇欲坠，风一吹来，整根指示牌不断晃动，发出异音，就怕路标被台风吹下酿成事故。目击民众赶紧通报恒春镇公所，而满洲乡为了预防台风暴雨会带来土石流灾情，也提前在10号晚上将部落民众撤离。12级风嘛，然后雨量又蛮大的，所以说我们预防性的撤离。屏东目前共撤离满洲及雾台乡山区民众共110人，其中满洲民众被收容至恒春镇内的饭店，以确保山区居民安全。公视新闻陈焕宇、许登俊屏东报道。